刚我都准备哄糖果睡觉了，小家伙在我怀里面，鼻子呼啦呼啦的。跟浩哥商量着带他去医院抽个血看看。把上次咱抽血的报告一点的，这样对比一下。找爸爸也看一看，到时候我们俩一起，行不行？那你不哭行不行？你答应我的啊！说好了，我们俩拉钩。好，说定了，走。去跟咱妈说一声，不然的话起床看不到人。不要说，说妈晚上还睡不着，在担心。医保卡那东西你都带了，医保卡。不用带，跟着我走就可以了。我去的话不用带医保卡。没有穿上。能不能？鼻子哦，我们俩都没带点纸出门。来，宝，把口罩戴起来。谢谢。哦。不给戴啊？没带过。没关系，戴。我们先来给他挂一个儿科的号，好像有一点点小低烧，可以帮他查一下。帮你量一下啊。没关系，没有烧。哦，妈妈没关系。那你看一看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哭什么？哭能解决什么？你不是答应爸爸不哭的吗？是不是你答应的？哦，是妈妈哎，是妈妈，是妈妈。浩哥正好也查一下，每天晚上靠着妹妹睡觉，我估计最大的嫌疑人就是你了。现在我也查一下。爸爸。哎呦。哦，没关系，妈妈抱。妈妈抱，没关系，你不要哭好不好？不哭，勇敢。这1个月了，每天都哭吗？咳很重吗？之前咳得很重，现在还好。然后你看一下，这个是我11月15号抽的血，然后在家里面吃了一周的红霉素，看看是不是支原体肺炎，还讲。对。血常规，来一看看。哎，我们小手怎么啦？好了，不哭了。好。哎呀，不哭了吧？其实我们根本一点都感觉不到疼，就是因为害怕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看看流不流血了，我们回家告诉哥哥，好不好？让我们勇敢。表演给你看，看爸爸哭不哭？爸爸肯定不会哭的，好不好？去吧，快去。你看看你丑不丑？你这速度也太快了吧！我后面绑个皮筋串，然后吸口血就好了。你看爸爸这边，你看，来爸爸，来爸爸。哦，没事，不要给他看。不看。心疼你嘞，心疼爸爸是吧？等个10分钟。现在要睡觉了是不是？你看他这个鼻子，全部都是擤鼻涕擤的，都已经擤红了。我是白细胞高，妈看我流了，我流要跟我一样的，那我就跑不了了。糖果这个上下的，找医生看一下吧。现在呢，我们已经看完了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大事，主要就是因为之前的咳嗽没有好清，然后现在又受凉感冒了。看嘴，生这1个月的病，吃药都已经习惯了。好，马上就好，最后一口，结束，结束。吃完了？喝完了？没？棒，你睡觉去吧，跟爸爸接机。